接我的车来了。在哪里？环山公园。回来你还要打算？我俩就等到，我等了。稍等我哈。好。您好，欢迎使用萝卜快跑自动驾驶出行服务。按照防疫要求，正在核验您的健康状态，请稍后。请系好安全带，点击屏幕开始行程按钮，开启自动驾驶之旅吧。